第二次世界大战结束前向日本广岛投掷首枚原子弹，被称为艾洛拉盖的美国轰炸机上的最后一名机组人员逝世。93岁的西奥多·范科克去世前居住在美国南部乔治亚州亚特兰大市附近一间养老院。在1945年8月6号，美军 B-29 轰炸机在广岛投下昵称小男孩的原子弹。范科克当时是那架轰炸机的领航员，那次核爆导致多达14万人丧生。三日之后，在日本长崎进行的第二次原子弹攻击又造成8万人死亡。这两次原子弹轰炸迫使日本向盟军无条件投降，从而结束二次大战。范科克在2005年接受美联社采访时说，战争和原子弹解决不了任何问题，他希望禁止核武器。